做试管婴儿、植入胚胎，有很多我们在过程当中会，比如说要做的，那这个是把 Midnight 啦、把 PubMed 的、把所有 Global 的地球上的英文的文献里面找出来后，总共找了188个 random star 的研究，总共有59534个试管婴儿，他们归纳出五个对试管婴儿成功率有增加的，我们都有用到。第一个，超音波导引我们有；第二个，用玻尿酸，也就是所谓的胚胎强力胶，我们有；第三个，我们在植入的时候是软管，我们有；第四个，我们没有，就是颗粒细胞刺激因素 GCSF。我只有在一个嘉义基督教医院的急诊护士，我因为子宫内膜一直 hold 不起来，我请他从嘉义基督教拿一个 GCSF 打到子宫内膜，还是 hold 不起来，这个会增加怀孕率。第五个，我们有 atosiban， 那我们现在是 betosiban 哈，就是子宫收缩抑制剂是有效的。那以下我要讲的是没有帮助。第一个卧床哦，所以我们现在以前都让病人四个小时，我们最早是六个小时变四个小时，现在大概一二小时就让这病人回去了。卧床没有帮忙，那就是非发炎性的类固醇，就是 NSAID。再来抗生素他说没有用，啊针灸没有用，子宫颈的清我认为很重要，因为我怕说这个子宫颈粘液会粘到胚胎嘛，他认为没有用，所以子宫颈粘液啦、卧床啦、那个普拉腾啦、或者抗生素啦、或者是针灸，这五个是没有用的哈。那这是因为是从所有的文献，现在很多的研究，他不会跟你讲，不用妇产科做一百个 case， 跟没有有用穿破没有用穿破，他直接用很多大量的所谓的大数据去告诉你，这是。这个叫做实证医学 evidence base。